以赛亚书43章第1节到第7节。雅各啊，创造你的上主安尼讲：以色列啊，捏造你的迄位安尼宣布：毋免惊，因为我已经有救赎你，我有叫你的名呼召你，你属我。你过大河的时，水袂甲你淹没；你对火中经过，一定袂伤着，火焰嘛袂甲你吞灭。因为我是上主你的上帝，我是以色列神圣的上帝，你的救主。我用埃及做代价甲你赎回，用以索匹亚甲西巴做你的替身。因为你伫我眼中真宝贵，我看重你，真疼你，所以我用别人来代替你，用万国来交换你的性命。毋免惊，我甲你同在，我要对东方带你的后代，对西方聚集你的子孙倒转来。我要对北方讲，放因去；甲南方讲，毋通哭流音。互我的囝儿对真远的所在，我的儿女对天边海角倒转来。所有归我的名属我的人，就是我所创造塑造，为着我的荣光造的人，拢会倒转来。